今天这一集影片长度可能是2个小时。更换了引擎机油、机油芯、变速箱油、刹车油、KN 空气滤芯、冷气滤芯的清洁、大电池风扇清洁，加装了安卓机、Type C 的充电座、行车记录器、超级电容，进行了全车电脑的检测跟大电池的检测。在淘宝上面买丰田车系的诊断电脑，压差只有0.05。出现了发烧、恶心、腹泻，还有呼吸困难等。Hello， 大家好。我们上一集买给老婆的 CT200受到很多喜欢我们的人给了我们很多关于这一台就是油电 CT200的一些建议，你有看吗？有，我有看。在这边谢谢大家给我们一些很棒的建议。今天我们想要来跟大家聊一下，就是我们这一台车，其实我们已经开了大概1个多月了，开了1000多公里，它现在刚好是12万公里。今天要来做它12万的保养。那因为它这台车后半期前车主他已经就是很少在开了，所以它的其实保养的日期是4月13号，因为我们知道保养周期是半年或者是1万公里嘛，那它已经超过半年了，所以其实我想要赶快把它的机油还有变速箱油先换掉。那事实上我们这一阵子就是签车到现在这台车我们也做了一些更动，想要知道我们换了哪些东西吗？我们后面再跟老婆一起来讨论，就是这一台车我们觉得有什么东西是很推荐给这台车的车友的。我们今天要换的这个是变速箱油，就是我也在网络上买的，这一桶才1000块，而且这台车只要这样1罐而已，也太便宜了吧！但是换变速箱油因为它是要冷的时候换，车子已经摆了1晚，需要一个就是它有一个特供，这个是10 mini 的套筒加油器，它是气动的，那这个很便宜，才几百块而已。好事多的机油0W20的，这个也好便宜哦，我记得1箱好像才800-900块而已。这一台车它在油水换的这些东西的成本其实是非常低的。我们先来把我们的变速箱油换下来。我们要换这个变速箱油先把这一块整个塑胶板，它的引擎的下护板，这个塑胶板先把它拆掉。这个是塑胶的护板，然后这是前面，这是后面，螺丝它是前面的，这样子的，对，这样子6颗，然后剩下旁边都是这个有12颗这种塑胶扣在旁边，只要这个拿下来就可以整个护板拿下来。重点是，你猜它底盘有漏油吗？肯定是没有的。它底盘干干净净，一滴油都没有哦。看它刚刚的底盘整个都是干的，然后跟新的一样，一点渗油都没有。如果今天是双 B 的话，底盘一定会漏油，绝对不可能像这么干净，所以还蛮爽的。好，接下来我们要来拆卸这个变速箱油这个是车子驾驶座这一边，这边是驾驶座卸油螺丝，然后这个是加油的螺丝。对，好，我们先把它稍微转开。
想要看一下它的变速箱油有多脏吗？很脏吗？超黑的哎。那这样表示它都没换吗？还是我觉得可能没换，因为原厂它是说这个变速箱油是不需要换的。它原本的那个原本是变速箱油是这粉种红色、红色的。樱桃红啊。你以前没有念汽修科，真的太可惜。还好吧，这油水更换真的很简单，而且你对于自己的车子啊可以更了解。其实真的是蛮推荐大家就是自己保养的。只是今天很难得，你今天会来拍，因为以前我在 Tesla 在保养的时候，你从来都不会来拍。因为这是我的爱车啊。那你以前 Tesla 就不爱了？那个果然是有差，喜新厌旧的女生。我发现漏下来的变速箱油啊，差不多是3公升，这个一格是1公升，2公升、3公升，差不多3100、200，算3200 CC 吧。所以我后来又把这个我们要补充的这变速箱油倒了，原本4公升，我又倒了差不多800 CC 进去，我们就灌一样的变速箱油进去我们的变速箱。好，你把它打开。我开了。对。现在加油了。哎，好像往下掉，我现在看不到车。好，漏出来了。好，关掉。哇，是我没关呐，好笑。我知道，我没关啊。它底下这边有4颗螺丝，1颗、2颗，然后这边还有1颗、3颗、4颗，把它转开。这一块布盖有4颗螺丝，转下来以后就可以看到这一颗就是放油螺丝，应该是14号的。旁边这边有一个机油芯吧，等一下我们来猜猜看。
才刚刚换完变速箱油啊，我就发现啊，有一个人在洗车，佳佳在洗车。你要干嘛？洗一下我的爱车啊！你怎么那么常洗车啊？我也是爱车人士啊。爱车人士哦。新的刹车油含水量是0.4，这是一罐我之前用过的刹车油，放了很久的。我们来测一下它的湿度多少。它的含水量已经到2.2了，这个就是已经完全劣化的刹车油。我们昨天呢收到了这一台丰田车系的诊断电脑，这一台是我在淘宝上面买的，大概3000多块，4000，大概3、4千块啊。那因为我觉得现在这个车子啊都是电子配备非常多，没有诊断电脑啊根本就没有办法看得出来你的车子到底有什么地方是有问题的。我买这台电脑啊，当然就是有2个目的，第一个就是要来检测我现在这台车它到底车上有没有什么地方是有故障码的，然后可以读出来。第2个啊，我相信大家也很有兴趣，就是大电池它的状况到底是如何，是需要更换吗？或者是有什么问题吗？所以我们刚刚用这个诊断电脑啊，把它全部跑了一下啊，都是 OK 的，没有什么特别跑出来的故障嘛，所以这个部分没问题。那另外一个啊，就是它的电池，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混合系统。用电脑啊读取了我们现在后面这个大电池的这些数据啊，那因为它的选项可以看的东西有400多个项目，我们把我们想看的东西勾选出来啊。这个大电池有14组电池组合而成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压差，好，这个是前面1、2、3、4、5颗，对，然后可以看到压差都非常小，都是15.2、15.2。15.27，压差都是0.03，差不多差在0.02、0.03。然后下一组14组，然后它的压差都非常小，都是0.03、0.02的压差左右。然后这个是电池的温度是34.52，电池的温度2、温度3，有3个 sensor。总之最后我们看最后的压差就对了，最低的电压是15.14，最高的电压是15.19，电池组数量14，所以压差只有0.05，这压差算是非常小。再来就是我们看下面的这个电池里面的内组，它的内组都是0.03，全部都是0.03，全部都是0.03。大电池的状况也很健康，我觉得算是可以松了一口气了。你有没有很紧张？你会不会担心跳出什么变速箱坏掉啊，引擎坏掉？害怕马上就要换电池了。但是目前来讲，我们大电池还蛮幸运的哦，状况还是蛮好的。好了，总之就是这一台电脑啊，我觉得蛮推荐给大家的，3、4千块，大家觉得值得投资吗？这个是原车主的行车记录器，我觉得它画质
不是那么好，所以我买了一台小米的行车记录器，要把它装上去。它的原本的线啊是从这个天棚这边这样子走，然后走下来这边。那我发现了一个不是很能接受的，它原本的那个行车记录器的这个线啊，它是搭在这边这样子包在一起，然后它的点啊是这样取的，直接这样子搭在这个保险丝上面，会不会很危险啊？大家觉得嘞？我买了这种就是保险丝的取电座，它就是1分为2的，头我全部都焊锡。我们打算把这个原本卡在保险丝上面的那个把它换掉。这个是刚刚我们拆下来它的原本的接电的方式，然后它是这样电线缠在保险丝上的。出现了发烧、恶心、腹泻，还有呼吸困难等症状，在4月24号住院裁剪，25号身亡。这一台是我自己装的安卓机，使用起来其实很方便，非常好用。装了安卓机以后，我发现它原厂这边的这一个就是它的 AU 插还有这个充电器变得不会使用了，因为有无线传输，所以我打算把这一个拆掉换成就是淘宝买的这一个丰田还有 Lexus 专用的这个充电座，然后是 Type C 的。因为前几天装安卓机的时候，我没有录这个拆装，然后今天会再拆一次，分享给如果想要自己改安卓机的人。那拆装啊，其实很简单。好，我们直接开始拆，然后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再留意一下。它这个就是我在淘宝买的这个充电座啊，它非常方便，它是附有2个，就是1公1母，也就是分接的这种插头。这个是我们原厂点烟孔的插头拔下来，然后直接插上去就好了。这个是原本的这个座啊，我们要先把它这个外框把它拆下来。好，这个是原厂的，这个应该用不到了。然后我们需要的是这个外框，我们先把这一个充电座的线穿过去，穿过去以后，它就可以直接卡上去。卡上去以后，再把它穿回原本的这个位置，然后它可以卡进去，它现在就卡进去了。它的插头1公1母，公的插点烟孔，母的插分接出来的这个口，这样就可以了。给的线啊很长，所以我们把它稍微收纳一下，不想要剪它，所以想说就把它收纳起来，然后束带束在这边。接下来就把它装回去就好了。如果你要自己换安卓机啊，你只要把这一块面板往上搬。它也是4个卡榫，原厂的主机抽出来，它也是4颗螺丝，下面2颗，上面2颗。原厂的后面音响后面的插头退掉啊，它都可以直接插到新的安卓机上面，所以你也不需要剪线，装上也没有什么难度，反正你就是插错它也插不进去。那如果你插对，它就是直接可以插上去，都是防呆的。好，那我们现在来把剩下这些装回去吧。我发现啊，它这个附的这一条啊，这个是 B 柱的，就是这一条，
我的车子因为是有小改款的，所以它这一条原厂就有了。然后它附的这个啊，是跟原厂这种很类似的哦。它是做的像这种，你看也是有这种这样子的翻开的胶条，所以它这个是算是专车定制的胶条。那因为这一条我已经原厂就有了，所以我想这一条我就用不到了。我们之前在开这台车的时候，我一直觉得这个 B 柱这边啊，一直有一个风切声。后来我们贴了隔音条啊，这个风切声的声音啊，我觉得至少有改善大概6-7成。目前还是觉得有一点点，但是看刚开始我们牵车来的时候，我觉得是有改善的。所以其实这个隔音条，我是真的觉得对于隔音是有帮助的哦，还蛮推荐的，我觉得。而且重点是好像才300-400块而已，在淘宝买的。我要来检查我这台 CT200H 的小电池，因为这台油电车啊，如果你的大电池坏掉啊，你可能还可以继续开去保养厂更换做维修。但是如果它的小电池，就是后车厢这一颗小电池啊，如果是坏掉的话，你可能真的是顾路，因为它就没办法，连启动都没办法。你更不用说你可以开过去保养厂，你可能只能够坐拖车，或者是找路人帮你接电，才有办法把车子启动起来。后面这一颗小电池啊，它很小一颗，它其实只供给一些，就是你熄火之后车内的室内灯啊，或者是行车电脑来使用。那日后啊，我可能会把它更换成磷酸铁锂电池。其实它的料啊已经在路上了，我已经都有订了一些它的料。那目前啊，我想要先来把它装上超级电容。那其实超级电容啊，我不只是汽车有装，包括我自己的摩托车韦氏牌，我都有装这个东西。我觉得蛮推荐给大家的，因为我们之前啊有拍过电池的那个影片啊，如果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往前看一下，我也有介绍这个超级电容。那今天的任务啊，就是要检查一下这台车子 CT200它后面这颗电池的状况，然后把超级电容装上去。我们拆掉后车厢的这些饰板啊，就可以看到这是它原厂的这一颗 S34B20R 的电池，它是35安培的，好小一颗哈。这个是我们的超级电容，我加了一个这个无龙开关，保险丝是80安培的。我们先来用这个仪器啊，来测量一下我这一颗电池它的内阻剩下多少。我们先把它的这个保险丝把它断开，把它断开之后啊，我们来测这一颗电池。它还有多少的它的内阻现在是多少？我们测下来的这颗电池的内阻是13.3837，13.3左右。接下来我把这一颗超级电容啊，把它并接上去。我们把它打开，把它并接上去。我们再来量一下这一颗超级电容啊，对这颗电池的影响哦，它的内阻可以提升多少？我们来看哦。它现在的内阻啊，瞬间就变成8.75了，也就是说，这一个超级电容啊，对于这一颗电池啊有回春的效果。那如果你的车子啊，大家知道我们这个电池啊，最重要的就是看它的内阻，还有它的 CCA 就启动电流。那这一个超级电容啊，除了可以提升它的 CCA 啊，其实对于整个电池啊，它的优化是效果是非常非常明显的，而且重点是它非常非常的安全，我觉得是蛮推荐给大家的。那串接的部分就是一条正电一条负电，我会加装一个这个无龙开关，然后再把它并接在这个电池上面，这样就完成安装了。这是电池的部分。好，它大电池在这边，然后它的保险丝在这边。然后这边是一个风扇，其实这个风扇啊，我前几天已经把它拆过，然后清洁过了，但是那时候忘记拍了。然后如果有机会的话，再来拆给大家。因为这个清洁啊，其实非常简单，只要把这个饰板拔掉，里面几个插头，这2个插头退掉，然后有3颗螺丝退掉，它就可以把它整个抽出来做清洁。有机会的话，如果要更换大电池的时候，再来跟大家聊这一部分。那在这1个月里面呢，我们变更还有保养升级了哪些东西？12万大保养，我们更换了引擎机油、机油芯、变速箱油、刹车油、KLN 空气滤芯、冷气滤芯的清洁、大电池风扇清洁、
另外加装了安卓机、Type C 的充电座、行车记录器、超级电容，进行了全车电脑的检测跟大电池的检测。我们在这1个月里面，我们自己完成了这些所有的保养。这台车你开到现在，你觉得满意吗？我觉得非常的满意，换了一台很安静的车，安静真的很有感。对，因为我们毕竟是从 Tercel 升级到这一台车，所以就是关于隔音的部分就是很有感，然后也觉得车子的操控也比 Tercel 好。对，应该是说就是在转弯的时候，或者是一些你可能高速公路开的路感上面啊，感受相当明显。但是你开到现在，你有觉得车子有什么地方觉得开起来怪怪的地方吗？在过弯的时候，就是它方向盘好像会有一点声音，咔啦咔啦。哦，你有发现哦？你有发现？因为车子太安静啦。哦，对对对，你有发现蛮厉害的，确实，它现在这台车，整台车都还是状况都非常好，然后唯一可能目前需要维修的项目，可能就是方向盘的一些异音。那这个异音呢，其实是丰田的车系，不管是 Lexus 或者是 Toyota 车系的一些通病。因为我上网看了一下，好像很多车都是有这样的状况，因为它是电动方向盘，它的马达里面有一个叫做齿轮型的那个减震橡皮。那时间到了，它就会脆化，所以会造成一些那个过坑洞会有间隙，然后还有另外一个方向盘枪管下面有一个叫做方向机，那个算是方向机连杆的万向接头。那因为使用久了以后，它就会有一些磨损，造成一些间隙。那这个是这个车子目前就是需要维修的部分。减震的那个齿轮的减震橡皮啊，其实我已经买了，那个很便宜，才300-400块。然后我了解一下它更换的一些就是方法，我觉得其实就是几颗螺丝，其实难度不高。还有当然枪管的部分那一根就是万向轴承的那一支，看了一下，其实那个更换都不是很难，所以 DIY 达人又要上线了。所以原则上如果没意外的话，我可能会自己来换。那不晓得有没有很多车友对于这种 DIY 的影片有兴趣的？那如果你是油电车的车主，或者是丰田车系或者Lexus的车主也好，就是这个东西是你们的通病。那有兴趣 DIY 的朋友吗？如果有的话，记得一定要留言告诉我。然后如果很多人有兴趣的话，之后可能还会再拍，就是一些这台车子 DIY 的东西。那其实啊，你知道这台车啊，大家最担心的大电池啊，其实并不是它最大的地雷。真的吗？那还有什么其他的地雷？其实我仔细了解一下这台车啊，它最大的地雷其实是它的刹车总泵，就是 ABS 泵浦。那就是会没有刹车，就是你可能它忽然开一开会没有刹车，这样不就很可怕？对。但是我说真的啊，我仔细了解一下那个东西啊，其实我觉得那个东西啊是可以避免的。而且如果你今天回原厂的话，那个刹车总泵要更换总成的话，大概都要10万，也就是大电池的2倍的价钱。是我的话，我可能会有其他很多不同的方式来维修，因为它的那个刹车总泵损坏，如果是那个电动泵浦里面碳刷磨平的话，其实只要换碳刷就可以了。当然就是有很多方式啊，而且我们也很常跑日本，然后我们也有可能去日本买这个零件，其实不贵哦。我仔细了解又不贵哦。然后当然也有就是拆车的良品，很多就是管道可以来更换这个零件啊，不一定要买就是原厂全新的这个东西。我觉得这个是我唯一就是比较担心，因为它可能会造成你刹车没有办法刹住啊。然后其他的这台车啊，我觉得好像都不是那么怎么讲，不是那么让我担心的。包括大电池，因为我们有测它的那个电池的状态啊，我们有它的检测电脑，目前电池看起来都是很好的。而且我这1个月啊，就是在摸这台车啊，我发现一个我觉得我非常喜欢这个车子的地方，你知道是什么吗？什么？就是它日本车，它在设计这个车子啊，它做的都很人性。包括我看很多零件在更换啊，它在拆装方面也都不需要费尽心思去把很多东西周边拆下来。包括像是方向盘的枪管啊，那一只就是万向轴承，还有像是水泵浦啊，或者是它的 EGR 的那些拆装拆洗啊，我发现难度其实不是很高，而且拆装都不是很难。所以总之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啊，之后我可能会自己动手来做
蛮多东西的。今天这一集啊，记录我们这1个月更换的项目，还有升级的东西。这集的那个影片长度可能是2个小时，那大概没有人要看。在这边啊，要跟大家讲的是，就是上一集买这台车的那个过程啊，然后有很多就是关于油电车的车主，还有 CT200的车主分享了很多就是这台车的一些建议啊，真的很谢谢大家，然后我们都有收进口袋。我们是买了一台就是符合我们自己需求的车子，能力所及的车。那并不是每个人都是觉得这台车是完美的，当然每个人心目中有自己喜好的东西本来就不一样啊。就像有人喜欢用 iPhone 手机，有些人喜欢用 Android 系统的手机，每个人的喜好都不一样。那我们也就是尊重每个人的喜好。对，我们在这边，我们只是在分享我们的生活的态度，喜欢的东西，大家喜欢的东西本来就不一样。反正谢谢大家愿意看我们的影片，然后还愿意给我们留言。总之都是谢谢大家。如果有对于这台车有兴趣的朋友啊，记得留言告诉我们。之后还会有关于这台车的影片吗？不晓得，不晓得。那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回原厂吃冰淇淋？哦，你说 Lexus 原厂吗？是不是有冰淇淋可以吃？随时啊，应该随时都可以去啊。我也蛮期待去原厂看一看的，因为我们有一些车子的一些设定，像是方向灯啊，青暗的时候它闪烁的次数，那个好像要回原厂去设定。对啊，好，有机会我们就去原厂看看。目前这台车啊，我们2个人都觉得非常喜欢，也非常的满意。今天的影片就跟大家聊到这边咯，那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拜拜。我们今天要去监理站过户佳佳的 Tercel， 因为有一位屏东的朋友要接手佳佳的车。那昨天晚上佳佳要过户的关系，所以整个晚上都睡得不是很好。他有点舍不得，因为对于佳佳来讲，这是一台有记忆点的车。然后当然也很开心，就是有人可以接手它，然后不用报废它，因为这个车真的还不错。我们来去看看他洗车。你在洗车啊？我把我的前爱车洗香香，因为今天要把车子过户给别人啦。刚刚送走了我的特色，把它交给新车主了。感伤吗？突然觉得好像有一点感伤。那不然不要啦 ，CT200 但我们现在有更好的 CT200 了，就又没那么感伤了。那个人家还送我们一篮那个芒果，还送我们这个仿山的芒果。对啊，人超好的。对啊，好啦，对啊，谢谢他，谢谢我们的新车主，拜拜。